知道一些废弃的大型建筑物是怎么拆除的吗？只听一声巨响，眼前的建筑物轰然倒塌，大量的灰尘弥漫开来，场面看来十分的震撼。但拆除这些高大的建筑物也是有一定的危险性的，因为有的时候建筑物并不会按照计划的方向而倒，一旦倒的方向偏了，工人就可能会受到伤害。所以在拆除大一点的建筑物时，通常会采用远程垂直爆破的方式。这样的爆破不仅可以保障安全问题，只需要一瞬间建筑轰然倒塌，省时省力，安全性很高。只是这种爆破的成本很高，到目前为止使用炸药拆除最高的建筑物是165.032米。